今朝如果到有关农村、有关饲养嘅天养羊哦，空有位银番薯特别做烹糖，拍喺过到乡亲寒食时节如果做嘅事情。平东乡有一个富有凤阳村嘅饲养羊区，如提两年的时节，开放本省人呢亲身去体验，连披萨如七家同属来做，而本省人的了解，伊能够好食的东西，系用来做出来嘅。彩面、酱浆、盐水料，沿其庄主示范用来做披萨。这份爱煮菜有另外一番的风味。农场这家披萨有烤披萨，因为家己是手烤出来的东西。因为喜欢生火，喜欢用火烤出来的东西，所以就觉得说用一个烤炉烤出来的东西，应该味道非常好。用熟的煮糖水，小朋友进入内心的电筒融化，还有再加入烹粉，烹起来以后如何烹糖，总为小朋友阿爸阿妈晚些时节的回忆。安尼一只个吼，如像头摆个农药杀肥个情形啦吼，佮细号类啊吼，可以教佮多头摆诶个奇妙的东西，比如讲诶空个空番薯个呀。好，各位有个叫个插火点吼，个白签的，各位总碰糖，各位有一个树枝虫的 DIY， 还有诶，各种通讯的 DIY， 根本适合在遐搞。另外还有绿色的藏宝图，考验参加的人自然生态的常识。做的是又有好搞，还做的自家做披萨，本小朋友了解，二十个东西很容易做出来的。下个新闻，安生汪平。